宋小姐，你应该明白，我们的婚姻是长辈要求的，我们之间没有任何感情，所以我们定一个期限，5年。5年之后，我们和平离婚。在这期间里，我们互不干涉，每个月我会给你一笔零花钱，但是霍家的资源、人脉都与你无关，明白吗？霍先生，您说的5年之约和各项要求，我都没有异议，按您说的办。战区紧张，我还有事就先走了。霍先生再见。如果思念是夜色，报告，他听完你的霸王条款之后，就这么走了？沉默是流星划过的瞬间，而我们总是对了，霍哥，你那神秘妻子消失了2年，是不是要回来了？哎，我听说你每个月给他账户打的钱，他一分没花。难道是嫌给的少？哇哦！领证当天人就消失了，消失了整整2年，转的账一分没花。你这老婆有点意思啊！我查过他的资料，宋之义，26岁，外交司高级翻译，精通多国语言，曾经参加过多起重大外交活动和冲突地区斡旋，厉害得很。哎，至少不是花瓶。岂止不是花瓶，我听说啊，前段时间外交司有个内部通报，好像是表彰战区紧急撤离任务当中表现突出的人，里面就有宋之义。好像是说当时在战地，他不仅完成了翻译任务，而且协助医疗队救治伤员，直到最后一批侨民撤离，他才肯离开。那是他的工作职责。你少来，翻译不用上前线，要是换做其他人，哪有这种魄力？答应结婚，或许他真的是为了完成长辈的心愿吧。但是霍太太的名头可以给他带来什么，他可能真的不在意。可能是他的手段吧，毕竟都能让我爷爷以死相逼。哎，如果说你最后发现宋之义并不是你想象中那样的人，那真的太他妈有意思了。欲擒故纵罢了。爷爷，之一那丫头2年外派气倒了，应该是明天回来吧？明天下午到京。我清楚，当初那么逼你不高兴，你爸妈觉得宋家门第低，配不上咱家，也不高兴。可是眼里啊，有些责任，有些缘分，他来了躲不掉的。感情的事勉强不来的，我跟他连面都没见过几次，您指望我们怎么样啊？像正常夫妻那样生活？我没指望你们一开始就浓情蜜意，但至少你该试着了解他。那孩子一个人在战乱区待了2年，枪林弹雨，朝不保夕。他明天回来，你接都不去接。好，明天
我去机场接她。这就对了嘛，接回来，明天晚上举办家宴，让大家都认识一下你媳妇。嗯，这霍老爷子是被这个女孩子下了蛊吗？先是逼你结婚，后来又让你培养感情，这是铁定了心，想让这个女子收服你呀。好了，各位，我这位神秘妻子你们暂时也见不到了，我得先带回霍家，给我那些亲戚观摩观摩。哇哦，霍家可不好搞哦。哼，也许人家根本不需要霍家的认可，没准啊，他真的把结婚当契约了。走了。哎，我经过世界，路过黑夜，阑珊的人群，你在霍先生，你来了。那边是梦的直觉。爷爷让我来接你。麻烦你了，把我送到外交司宿舍就好。初遇的一夜，爷爷说今天要办一个家宴，后来为我家宴赢了世界。说是想正式把你介绍给霍家人。好，这是我与知意的第2次见面，他没有客套，也没有拘谨，他的世界好像从来都与我与霍家隔着一道清晰的界限，他似乎也从没想着跨过这条线。来，坐。不出声。都齐了啊！啊，就差知意和夜里了。少奶奶到了。抱歉，路上有些堵车，我来晚了。哎，丫头，快过来坐。知意啊，菜还没上呢，来陪我坐这儿。也不知道老爷子是怎么想的，非要你堂哥啊娶这么一个家世普通的。你伯母也不太喜这个儿媳。今晚家宴，你就关心关心你这新堂嫂，让她知道霍家不是那么好进。宋姐姐，听说你在外交司当翻译，应该没什么技术含量吧？整天翻译文件会不会很枯燥啊？也不全是翻译文件，还需要负责协调工作。外交司好地方啊，铁饭碗。知意还年轻，未来还有上升的空间。你父母都不在了是吧？那家里还有什么亲戚吗？我父母在我12岁时离世了，外公前2年也走了，现在家里就只剩我一个人了。他就这样平淡地说了，没有自怜，没有遮掩吗？真是命苦的孩子呀。不过现在好了，进了霍家，咱们就是一家人了嘛。知意啊，在国外很辛苦吧？听说你去过的那些地方，条件都不太好。女孩子家的不用那么拼命，还好工作需要。女孩子啊，还是稳当一点好。像我们思琪啊，现在在美术馆做策展，工作轻松，环境也好。
还能陶冶情操呢。啊，对了，思琪呀，咱们馆里现在有什么新展吗？下周有个法国印象派特展，我从巴黎借了几幅莫奈的真迹过来。之一啊，别说二伯父说教你，作为霍家媳妇，你也要提升自己的艺术审美，别成天翻译那些枯燥的文件。下周你去思琪那里参加画展。伯父，我最近工作忙，下周没空，多谢您的好意。你在外交司不就是翻译那些文件吗？有什么特别忙的呀？也不全是翻译文件，下周需要参加战地地区和平进程磋商，负责战区停火协议。战地和平进程？是上个月在日瓦签的那个临时停火协议是吗？是，我所在的团队负责协议文本中的中文版本和部分阿拉伯语版本的核对工作。那份协议啊，我好像在内部通报里看过，外交司通报表扬了参与团队，是吧？是的，团队工作获得了认可。他说的是团队，没有提自己。怎么气氛忽然就变了？什么停火协议？什么日瓦？那不是新闻里离我很遥远的事情吗？那姐姐平时工作应该很危险吧？要经常去那些战乱国家吗？是的，工作需要的时候会去，但比起那里的平民每天遇到的危险，我们这里的工作环境已经很好了。哪有这样对比的？或许我这个翻译小妻子比我想象中的更有趣，也更勇敢。之意在黎巴协助撤侨的时候，3天3夜没怎么闭眼。等最后一批侨民安全撤离，他在机场的椅子上睡着了。有照片，我当时看了新闻。不止黎巴，爸，路上堵车，我来晚了。大哥、二哥，之意，小叔，你刚才问之意的工作危险不危险？我去年在叙利执行任务，碰巧遇到了之意，他为了救被困的华夏工人，一个人单枪匹马的跟当地的武装组织谈判，对面都拿这么长的重型机枪，而之意只有一个人，举着一面国旗就过去了，大概过了20分钟吧，就把人带出来了。你说危险不危险？2年前结婚，我还对他说过，你能得到的只有霍太太这个头衔，霍家与你无关。现在想来，是多么可笑！他当时是在想我愚蠢，还是狭隘？之意，干得漂亮！应该做的。之一，像我当年的战友，心里装的大事，肩上扛着责任。我霍家有这样的媳妇，那就是我们霍家的福气。好了，进去吃饭吧，二嫂、大嫂。之意啊，妈知道你有理想，有抱负，妈佩服你。但女人啊，归根结底还是该以家庭为重。你现在结婚了，以后有了孩子，总不能还像现在这样天南海北的奔波吧？妈，你这话说的……大嫂这话说的，我恰恰以为之意只有这么做，才能对得起霍家媳妇这4个字。
后来我才知道，他的世界里没有霍家媳妇，没有京城浮华，没有无言之约。即使力量很微弱，他也一直在坚持努力，在遥远的战乱中开辟出一条条能让更多人活下去的缝。黄队出事了！北边的检查站半小时前被自由军控制了，他们挟持了一个4人的联合国观察员小组，他们那里有3个外国人，有一个是你们华夏的翻译。理由？他们说观察员小组里面有间谍，他们说他们携带了不应该携带的设备，但其实他们最重要的是要里面的药品，而且他们还有一笔赎金。对方指挥官是谁？认识吗？他叫阿布哈利德，外号叫蝎子。这个人生性残暴多疑，非常的可恶。明白。那我们华夏翻译，他现在情况怎么样？她是个年轻女生，医学学生，她是自愿来这里当翻译的。但是在上个月，她的母亲因为空袭遇难了。我们医疗队还剩多少物品？拿出1半的止痛药和抗生素给我。还剩不多，但是可以协调一部分出来。你不是要过去吧？那里非常危险，我们还是等特种部队。等不及了，联系对方，就说华夏人员申请对话。好。The royal stag stands proudly on the hill, falling prey to man, his mortal foe. Some men know not of dignity or pride.华夏女联合组织没有人了吗？派了一个女人过来。我不是联合组织的人，我是华夏外交司的翻译。阿布哈利德先生，我想和你单独聊聊。有什么话就在这儿说。听说您扣押了一支联合组织小组，理由是怀疑他们携带间谍设备。这个指控非常严重，如果指控属实，会引发国际社会对您的强烈不满，会对您和您的部族进行制裁。我相信你已经查清，那些人并不是间谍。那么您的行为势必会引发外界对您和您部族的看法。您最近不是在争取和某华夏企业重建计划吗？这家公司非常看重合作方的国际名声。这个女人不简单啊，连我私下的商业接触都很清楚。我明白您的担忧，毕竟在这片土地上，信任是最奢侈的东西。
我愿意以我担保，向外宣称这件事件只是一场误会。你有什么资格？我是华夏外交司的工作人员，我可以以华夏外交官的身份为您做担保。同时，你也看到了，作为诚意，我带来了止痛药和抗生素。我知道您的部族里有伤员需要治疗。明天的报纸，我想要看到我希望的头版新闻，否则，你知道的，我会找到你。我不会拿自己的生命开玩笑。宋，你是唯一一个能在蝎子脸皮底下成功救出人质的人，你真了不起。宋小姐，真的谢谢你。把他送去医务室吧。好，来，我们走。宋姐姐，给你的糖。谢谢。宋姐姐，我们今天还学新的汉字吗？学，走吧。今天学什么呀？今天我们学的新词是和平。和平的意思呢，就是没有战争，安全的生活是我们向往的样子。战争是啥？战争会摧毁大家的家园，会伤害到我们。God's great big family and the truth, you know love is all we need. We are the world, we are the children, we are the ones who make a brighter day, so let's start giving. There's a choice we're making, we're saving our lives. It's true, we make a better day, just you and me. 晚上云顶老位置，我约了慕白和沈玉给您庆祝。恭喜霍总在中东项目中大获全胜。好。哦，对了，叫上你那位神秘夫人。回国都1个月了，兄弟们还没正式见过面呢。他忙，算了吧。自从那次家宴后，他就去了外交司宿舍住，我们再无交集，真正做到了互不打扰。爷爷，有事吗？我听说季云那小子想见知意，你带他去。哎呀，爷爷，我们知意是你法律上的妻子，是你霍艳里的太太，藏着不见人像什么话？不是藏着，他可能也没时间。有没有时间你问了吗？知意那孩子他在国内没什么根基，你这个做丈夫的多带他见见人，帮他铺铺路。好。霍先生，宋小姐，季云晚上组了个局，几个朋友想见见你，你有时间吗？好，时间地点发我。
啊，需要我去接你吗？不用，我自己过去就行。晚上见。It's a quarter after one. I'm all alone and I need you now. I just need you now. Look at you. 哎，你们说他一会儿来会穿什么样的衣服？礼服、套装，还是他那个标志性的白衬衫？抱歉，我来晚了。啊，嫂子一点都不晚，来的正好，快坐。将烛无言，懂彼此心跳，默契让浪漫更好。眼神交汇带温柔。嫂子，你在外交司工作应该很忙吧？还好，最近在整理之前外派的材料。啊，嫂子之前在日内参与战区协议停火谈判，听说过了，非常了不起。团队共同取得的成果。季云，你们怎么都在这儿啊？你们怎么都在这儿啊？那我介绍一下吧，这是霍哥的太太，叫嫂子。哎，嫂子，这是我朋友，叫苏婉，在艺术圈混得风生水起的大才女。没想到后太太居然这么朴素呢。原来都在这儿啊！嗨，沈玉。哎，对了，上周看的那幅莫迪里阿尼的小幅肖像拍下来了，虽然只要300万欧，但是那个忧郁的气质啊，可太迷人了。苏婉姐真有艺术品味，我就看不出那些画好在哪儿。要多听，多看。就像某些人，就算是进了顶级圈，也掩盖不了骨子里的土气。莫迪里的那幅系黑领带的女子确实经典。苏小姐如果喜欢她的作品，可以关注她1917年为泰尔尼画的那些系列肖像。那个时期，她的风格开始逐渐成熟，更加内敛深刻。他怎么懂这么多？莫迪里那个时期创作的作品都在大使馆皮埃尔手上，这谁看得到？喂，皮埃尔，是我，宋之意。宋，真难得你会主动打给我，你是在京市吗？是，我有个事情要麻烦你。我有个朋友很喜欢莫迪里的作品，我记得他有一部分应该是在你这里吧？哈哈，莫迪里巅峰时期的作品都在我这儿，如果你有需要的话，我马上把我收藏的作品发给你朋友看看。电话那头是驻华大使的皮埃尔，父亲去年想通过关系约皮埃尔吃饭，花了3个月时间都没成功。而这个穿着朴素、被我嘲讽土气的女人，一个电话打过去，对方热情的像个老朋友。好，下个月中法文化论坛，我来巴黎，请你喝咖啡。必须的，你来了一定要提前告诉我。好，那麻烦你了，就先这样。换做以前，我可能会觉得知意是在炫耀，现在嘛，这就是他的硬实力。我喜欢，如果他的筹码不够，我不介意
亲自上场。皮埃尔是莫迪里的画作专家，他答应我把画作给你看，到时候我把他的地址发给你。哎，嫂子，你认识皮埃尔？之前有过几次合作。那就谢谢宋小姐了。啊，对了，纪元，我朋友在隔壁呢，我先过去坐坐。啊，适配一下。走吧。你俩还不走吗？啊，嫂子，不好意思啊，他们来我也……时间不早了，我也先走了，我得准备明天开早会的材料。我送你回去。不用了，我已经叫了车了。那我送你到电梯。好，再见。拜拜。你留下的芬芳，还在岁月里飘荡。今天麻烦你了，还要出来陪我应酬。没事，应该的。少喝点酒，你脸色不太好。他主动关心我，这还是第一次。藏在心底的中央，赎回的坦荡，没被岁月抹去锋芒，那些没说尽的翅膀。霍哥，快来，正聊你呢。说我什么呢？哇，真的，刚刚嫂子在这儿，我没好意思说。我活了30年啊，我第一次见到这样的女人。没错，专业素养很高，而且不招摇。关键是，好像并不在意我们怎么看他。哎，那我们敬嫂子。来吧，干杯！一个。叶里，你胃病是不是犯了？我给你医生打电话。我手机落在这儿了，这是怎么了？哦，嫂子，他胃病犯了，疼得特别厉害。坐直，放松。于是我贪恋着某些瞬间，让星光点亮彼此双眼，一笑语有一些，灿灿期许有一些，此刻才是真切。现在感觉怎么样？有没有好一点？好像是好点了。谢谢啊，你还会这个呢？我母亲是医生，我学了些皮毛。胃病不能喝酒，尤其是空腹。我送你回去。不用了，车已经到楼下了。我刚刚做的只能缓解，如果痛的话，还是要去医院。不要吃刺激性食品。哦，谢谢。没事。那我就走了。路上小心。好。真的，我活了30年，我真没见过这样的女人啊！这个专业的手法，寻找穴位的精准度，没有8年10年是做不到的。说真的，叶里，
你要是还抱着那个5年之约的想法，你会后悔，一定。沈玉说的对，或许当时的我早就开始后悔了，后悔从未真正去了解他，就轻易用5年之约将他推开。宋翻译，我想请你吃个饭。昨天的事应该有个正式的感谢。这附近有家很不错的湘菜。霍先生，我7点50要回部里交还设备，只能就近解决。霍先生，您如果不介意的话，这附近商场里有简餐。不介意。你总是这么赶时间吗？外事工作有严格的时间节点。你的手腕……哦，旧伤，没事。是在国外工作的时候留下的？霍先生对我的工作很有兴趣。我只是觉得外交工作比我想象的更复杂一点。任何事情只要深入去做，就能发现其背后的复杂性。就像你上谈判桌，背后总会涉及当地社会结构、宗教习惯、环境评估。其实我们离得很近。7点了，我该走了。我送你。不用了，就几步路。多谢您的晚餐。你的。谢谢。手腕的伤真的没啥。没事，只是偶尔会麻，习惯了。光线太胡闹，你干嘛趴在桌上？霍先生，再见。流成色丝间的我的心跳。霍总，宋之毅所有的背景资料、家庭情况、教育经历、工作履历，所有能查到的公开信息和背景资料都在这儿了。夫人的履历很干净，也很特别。她出生于外交世家，父亲宋怀远是驻外高级外交官，38岁时为保护侨民而牺牲。母亲沈清如是军区维和医生，36岁时为保护战区儿童而牺牲。天灰色像倒映的深海，脚下的影子被拉长不回来，
心跳却还不肯停下来。如果风能推着我飞，越过这世界的边界。他失去过至亲，背负着沉重的过去，依然选择在战火中救人。那一刻，我也理解了爷爷说过的话，他心里装着更伟大的东西，他身上有山河的种，所以他对霍太太这个头衔，霍家的所谓资源人脉根本不在乎。薇薇，你真回来了，霍艳丽知道吗？刚回来，还没告诉他。我听班长说，霍艳丽晚上要去参加一个国际酒会。薇薇，以你现在跨国大公司高管的身份，应该也有资格去参加吧？林小姐，你知道要做霍家的儿媳需要具备哪些要求？伯母，我和艳丽是真心相爱的。林小姐，做霍家的儿媳不是光有爱情就可以的，需要管理家族的慈善基金，需要和各方打交道，而这些都是从小耳濡目染，需要家世背景的支撑，还需要一种与生俱来的从容。我可以帮你，让你出国去最高的学府。你还年轻，应该去追求更广阔的天地，而不是困在一段不被祝福的感情。不用，我可以自己努力的。你不妨打开看看。这是霍氏集团的股权架构，里面有一条，如果艳丽的配偶未得到家族的认同，他的继承权就会被踢出去，直到他做出适合家族利益的选择。这就是你们有钱人制定的规则，连自己的婚姻都不能自己做主吗？拿走这300万，是你最优的选择。当年我太弱了，没得选，只能没日没夜的在国外打拼。如今终于事业有成，可他却已经结婚了。不过传闻中的霍太太是外交司的翻译员，家世普通。在霍家那样的家族里，没有背景就是有罪。霍太太的位置我抢定了。林总，这封请柬是外交司与驻华大使馆联合举办的经贸合作论坛闭幕酒会，还要求协办出席。霍先生，是我，宋小姐。明天外交司有个经贸合作论坛的酒会，要求协办出席，你有时间吗？时间地点？明天下午3点，国经贸酒店的宴会厅。好，我会准时到。那我去接你。我自己去就可以，从外交部过去很方便。宋之野，作为你的丈夫，接你去酒会是最基本的礼仪。好，6
点半，外交司西门。北极星变换着肉搏，要穿越多少宇宙的多。6年了。嫂子，今天这身特别适合你，高雅大气。宋翻译，又见面了。季先生，周律师好。我带你去见几个朋友。哎，虎哥，嫂子借我一会儿。你要干嘛？哎，嫂子，那边那个大使夫人一直在看你，你们认识啊？霍艳丽，这5年我每天都努力往上爬，只等这一天功成名就，体面的站在你的身边。我去打个招呼，先失陪一下。需要我陪你吗？不用，你们先聊。咋着？宋，我真的没想到今天居然会在这儿遇见你。这2年呢，我很想你。夫人，我也很想念您。林小姐，您自便。我要跟我的老朋友啊单独交谈。这2年怎么样？一切都好。雅茹怎么样？挺好的，她一直说呀，很想见到你呢。哎，嫂子居然跟大使夫人认识啊？看样子他们关系匪浅。看来咱们还是把她给看浅了。她一直说呀，很想见到你呢。你是我们全家的大恩人。哎，你先生来找你了，我就先不打扰你们了。宋，有空我再来找你。好。你和大使夫人4年前在贝鲁特，他孙子的学校遭遇了空袭，我也在现场，孩子伤得很重，还好救回来了。你经常经历这些吗？在战地，空袭是日常。能跟大使馆夫人搭上话，还不是靠着霍家给的身份耀武扬威？好，不是爱显摆吗？今天就让你在这些身份高贵的外宾面前显摆。对不起，对不起，我刚高跟鞋崴了一下。赵薇薇，你没关系，我先去处理一下，赶快回来，不用担心。赵薇薇，你最好是真的不小心。我就是不小心的呀。喂，取消跟赵家的所有合作。不是，为什么呀，霍总？我刚真的不是故意的，您别。人要为自己所犯的错误承担责任。你看，霍哥这是在霸气虎妻呢。林薇那个贱人跑哪儿去了？他说霍艳丽很讨厌这个新婚妻子，只要我把酒泼向他，让他当众出丑，林薇就答应帮我拿到霍氏集团更多项目。可现在霍艳丽明显很护着他妻子啊。你还好吧？赵小姐，您的鞋跟似乎不稳，建议您下次选一个鞋跟稳一些的款式。另外，持杯用食指和拇指捏住杯柄，而不是整个手掌都包裹着它。
他刚才很明显就是故意的，你真不生气啊？确实，因为他，我损失了一件衣服和干洗费，但情绪波动会影响我的判断力，保持冷静才能在这里不失礼。看见没有，什么叫降维打击啊？赵家丫头那点小心思，在嫂子面前就跟小孩过家家一样。呵呵。你愿不愿意以霍家女主人的身份参加霍家家宴？你愿不愿意以霍家女主人的身份参加霍家家宴？好，后天会举行霍氏集团成立30周年的庆典，母亲说想让你作为霍家女主人来主持操办，你有空吗？有空。之一啊，今天要辛苦你了。宾客名单你看了吗？看过了，今日到场宾客87人，家族成员28人，商业伙伴47人，政界朋友12人。名单已经按照您的要求改过3遍了，最终满在这里。你有心了，我去检查一下宴席布置。霍伯母，恭喜啊！我记得并没有邀请另位。我现在功成名就，能有资格站在霍艳丽身边的人，只能是我。微微来啦，请进。谢谢伯母。有些宾客痛风或者海鲜过敏的，我都已经备注好了，再去安排一下。这个我曾经认为配不上霍家的儿媳妇儿，竟然如此优秀。看到了吧，这才是霍家长媳该有的样子。爸，我早就跟您说了，您这个孙媳妇找的实在是太好了。艳丽，我能单独跟你说2句话吗？关于当年的事，妈，爷爷的药膳可以上了吗？再温下去，怕药效会被影响。好，现在上吧。艳丽，二伯说要找你，说有几个合作伙伴想认识一下你，在东侧休息区。这还是他第一次在公开场合这样叫我艳丽，而不是霍先生。好，我过去，你去一下。直言，你才是我们霍家认可的阿邪。宋翻译，今天真是辛苦你了，忙前忙后的。听说你和艳丽是形式婚姻，5年之约结束就离婚。听说你和艳丽是形式婚姻，5年之约结束就离婚，真可怜，守着一个不爱自己的男人，还要在这里装贤惠。你以为这样就能赢得霍家的认可？这位小姐，你很闲吗？什么？花这些时间打探别人的婚姻状况，对你的人生没有任何益处。你知道我和霍艳丽是什么关系吗？这位小姐，我还要主持宴会，先失陪了。
霍家媳妇的地位只能是我的。之夜，刚才在洗手间，林薇是不是找过你啊？说了几句话。他说什么了？没什么重要的，一些个人情绪的表达，我已经处理好了。你不在意吗？林小姐个人的情绪，我不在意。妈，我先去前厅看看还有没有需要帮忙的。年轻的时候，如果遇到丈夫前任的挑衅，我肯定会情绪激动，大哭大闹的。可眼前这个儿媳呀，似乎真的不在乎。大嫂，知意心里装的是山河天下，不是宅院纷争。以前是我的小爱。那天，当林薇靠过来的时候，我的第一反应是烦躁和为难。而知意出现后，我烦躁的心像是得到了安抚一样，瞬间平静下来。周律，米卢国家那边的律师发来消息，议会已经将矿业列入国有化，我们合并的矿产刚好在国有的名单上。按照当地法律，我们的客户能拿到多少赔偿？最多市值的60%。但是更糟糕的是，当地的社区已经开始抗议了，他们想要受益的永久分成，否则就封锁道路。周律，这个并购案我们已经进行了大半年，如果现在因为并购风险而取消，客户不仅损失巨大，就连我们律所声誉也会受损。是啊。喂，霍哥，麻烦你把嫂子电话发我一下。你找她什么事儿？是这样的，我现在这边遇到了一个南美特别难搞的案子，听说嫂子之前在那边待过，了解当地人的习俗，所以我想请她帮帮忙。好，我把你嫂子的联系方式发你，但是她平常工作挺忙的，你要有边界感，别累着她。知道了，霍哥，等我拿下这个案子，我会抽出30%分给嫂子。你嫂子不在意这些，如果你真想表示，就把钱捐到和平事业上。完全没有问题，原来霍哥这么支持嫂子事业呢。号码发过去了。好。嫂子你好，我是周慕白，我现在这边涉及到一个米卢的并购案，遇到了一些风险问题。之前您在当地工作过，不知是否方便请教一下？周律师好，如果问题不涉密，可以电话说。我们代理的一个米卢矿场的并购案，现在遇到的问题是，当地社区要求我们永久性收益分成，并且环境许可迟迟批不下来。具体在哪个矿区？阿普里马克大区。目前有2个解决办法。哎，好，嫂子，稍等一下。嫂子，您说。第一，立即启动社区协商程序，不要找当地律师，要找当地教会或民间组织的人牵线。第二，如果时间来不及，就把交易结构改为分阶段付款，把获得社区正式同意作为第1阶段付款的前提条件。这样，你去找一个当地叫玛利亚的修女，她在那里做了30年社区工作，当地长老很信任她，可以提我的名字，我把她的联系方式发你。嫂子，您为何如此全力的帮我？这件事如果处理不当，可能会引发冲突。我记得2014年就发生过社区与矿井的暴力冲突，死了6个人。在那些地方，于你而言，可能只是一个棘手的地区、棘手的案子。对当地人来说，矿场关系到人的生计、环境存续，或者生命。好，嫂子，谢谢你，你已经给出了我最优的解决方案了。不客气，
如果后续需要，我可以推荐几位当地的经济学者，他们比顾问公司更了解当地风土人情。好嘞。嫂子考虑的不是商业利益，是人的生命。相比较，我那所谓30%的抽成，是我格局小了。从现在开始，调整策略。第一，联系这位修女；第二，重做交易结构，把社区同意作为付款前提。是。周律，这些是比我们所有顾问团队加起来都准的情况，来自于那个真正了解那片土地的人。是霍氏集团霍总提供的帮助吗？不是，我现在已经不帮我大哥了，开始帮我大嫂了。给你打电话不接，发消息不回，我不得已才来找你。林薇，从你5年前拿钱走的那一刻开始，我们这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艳丽，我知道你现在结婚了，也知道我不应该再来打扰你，可是我真的撑不住了。这5年，我每一天都活在后悔和痛苦里。当年你妈来找过我3次，每一次都对我施以压迫。她说如果我不离开，就会让你失去霍家的继承权。艳丽，我那么爱你，我怎么可能让你为我失去一切？所以我才拿钱走了。这就是当年那张卡，密码是你的生日。我这些年就算过得再难，都没有动过里面的1分钱。你为什么现在才告诉我？那个时候我太弱了，我只能拼命往上爬。只有做到现在的位置，我才有资格站在你的身边。所以这次回来，我就是想要告诉你真相，祈求你的原谅。林薇，如果当年你真的那么爱我，为什么不在走之前告诉我这些？为什么不给我一个选择的机会？如果你告诉我，我母亲逼你，说会让我失去继承权，那我会告诉你，我不在乎这些，我在乎的是你愿不愿意和我一起去面对，一起去争取。我怕你为了我和家里人闹翻，我怕你后悔。林薇，你从来都没有真正的了解过我。如果你真的了解我，你就该知道，我最恨的就是别人替我做决定。这张卡你拿回去吧，之前的事情都与我无关。艳丽，艳丽，这么多年我为了你在国外拼搏，只是为了有资格能站在你的身边，你一点都不感动吗？林薇，你感动的一直都只有你自己而已。我们的感情早就是过去式。有一种悲伤，留在我过往。
霍先生，就打扰到你吗？没有，请进。你不舒服吗？哦，手腕之前有后遗症，吃点止痛药就好。你经常这样？习惯了。习惯了，又是这个词。他好像习惯了太多东西，习惯了一个人生活，习惯了自己处理伤痛，习惯了把一切都自己扛着。霍先生今天来是有什么事吗？我想向你请教一个问题。你说。如果一个人非要在爱情和前程之间做选择，他应该怎么做？为什么一定要选？我的意思是，为什么爱情和前程必须是2选1的关系？真正的爱不应该是捆绑，不应该是牺牲，而是互相成就。如果一个人必须要放弃前程去维持这段关系，那就说明这段感情本身就有问题。健康的爱应该是2个人变得更好，都能追求自己想要的生活。那如果对方是为了你的前程而选择离开呢？那就要看他的动机。如果对方为你着想，那说明他还是在乎你的，只不过方法错了。错了？感情是2个人的事，任何单方面的为对方好，都是对对方的不尊重。如果因为家庭压力或者所谓的前程就放弃，那说明这些东西在他心里本身就更重要。5年前林薇拿钱离开的那天，都没有给我一个解释，就登上了去国外的飞机。当时那笔钱应该比我重要吧。谢谢你啊，我心中那点困惑已经解开了。能帮到霍先生就好。喝口水吧。谢谢。在做什么项目？战区儿童保护和他们的教育，这些地方我去过，还算比较熟悉。这些孩子是在战乱地区，他们的学校被摧毁，老师牺牲，课本都被烧毁了，但教育不能停，停下来，一代人就毁了。你做这个多久了？从境外教司就开始了。外教司就够你忙的了。那你们需要帮忙吗？
资源、资金或者其他方面什么的。多谢霍先生好意，不过这个项目有严格的独立性要求，不接受任何商业资助，以免影响它的中立性。那我能做些什么？如果霍先生真的想帮忙，可以在一些国际会议上多关注儿童议题的。在这些场合，华夏企业家还是很有话语权的。我一直用商业思维在理解它，以为帮助就是给钱、给资源、解决问题，但他要的是更深层的东西，理解、认同、共同的价值追求。明白了，之夜，以后少让自己受伤，这不可能。他的工作性质决定了风险，以后让我来照顾你，这话太矫情，而且他大概不需要。放心吧，霍先生，我会照顾好自己的。好，那你也别忙太晚了。对了，爷爷说他想你了。好，明天我有空的话会去看望爷爷的。那你继续忙吧，我先回去了。好，路上注意安全。他的世界是救一个孩子，建一所学校。在我当时的世界里，只有商业版图、利益博弈、情感纠葛。相比之下，我的世界太小。那时的我已经意识到，如果想要跟上他的脚步，要走的路还很长很长。爷爷，哟，知意回来了，哈哈，快来，让爷爷看看。哎呦，又瘦了些是吧？是不是忙着工作，没好好吃饭呢？没有，最近饮食很好。好孩子，又稳重又可靠。只是不要因为工作累坏了身体啊。你去看看婆婆为你准备的晚餐怎么样了？燕林啊，跟我来书房。燕林，你近来有些不同啊，眼里有人，心里有个惦念，真像是个把妻子放在心上的丈夫了。爷爷，从前是我不懂事儿，辜负了爷爷的期望，也慢待了他。至于那孩子性子静，骨头硬。他外公把他托付给我的时候就说，这孩子心里重的太重了，又养成了什么事情都自己扛的习惯。你要走近他，就不能用平常的法子了。爷爷说的法子，具体是指？首先，你要用他的方式去理解他，在他选择的路上支持他，哪怕他说不需要，你也要稳稳地站在他能看见的地方。我记住了。光记住还不行，你得学会接受，
在他心里，家国天下、肩上重任，永远会排在儿女私情前面。你也许永远都不是他心理世界的中心。我接受，我能接受站在他世界的边缘，看着他发光，陪着他在意他在意的事情，这就够了。他想要的或许不是一个为他赴汤蹈火的爱人，而是一个能真正理解他、尊重他、能与他并肩而行的人。好。这是你奶奶留下的，她说要给霍家真正的媳妇。4年前我没拿出来的，是因为我觉得时候未到，你也并没有做好准备。现在我觉得是时候交给你了。谢谢爷爷。不用谢我了，去拿给知意吧。和爷爷聊完了。奶奶留下的，说是给孙媳妇儿。这太贵重了，我不能收。我所做的一切，都只是因为在婚姻期间，我是霍家的媳妇，这是我应该做的。但这不代表要违背5年之约的本质。那我先帮你收着，等到你愿意收的时候，我再给你。谢谢你的理解。不是理解，是尊重。我尊重你的选择，但我还是想说，在我心里，你已经是我认定的妻子了。所以，我会用我的方式对你好，支持你，站在你身边。你可以不接受，但请允许我这样做。霍元礼，我并不需要轰轰烈烈的爱情，我需要的是一个和你并肩而行的人。我不敢说我现在已经完全做到，但我会努力成为那样的人。在你觉得可以并肩的时候，或者在你需要独行的时候，我都会站在这里。只要你回头，
就能看到我。做的曙光，守护着你的方向，不必在孤身前往，有你安心的胸膛，黑夜都不必害怕，为你擦亮星光，这一生我知道，守护你一路光亮，所以我们可以慢慢来，先从偶尔并肩一段开始。这或许才是最适合我们的开始。对了，过2天我要出差了。去多久？初步计划6个月。好，那到时候我送你。那边春天多雨，记得常备雨伞。好，我会多注意的。这是什么？一些可能用得上的东西，到了再看吧。如果遇到危险，第一时间联系我，我在那边有项目，可以立马派人到你身边。还有，保持通讯畅通，工作再忙，也记得报个平安。好。不再是无尽的沉默和未知的2年，这一次，我们之间有了一条很细的线，虽远，却连。日内室内干燥，注意调节。熬夜时喝一点，暖胃。山河远阔，人间烟火皆可寄。包裹已拆，东西很实用，谢谢。用得上就好，那些药记得看说明书，别乱吃。好。日内在下雨，有点冷。京市今晚降温了，也在下雨，看来我们都在下雨。早点休息，别熬夜。这就休息，你也是。公司新项目涉及北欧市场，谈判风格和你分析过的很像，重数据和规则，已经让团队调整了方案。
北欧人重视公私分明，非工作时间尽量不要谈工作。老宅的玉兰开了，很大一朵。玉兰很漂亮，今天路过湖边，看到天鹅带着幼鸟。季云今晚让我去参加一个商业晚宴。去吧，不过你胃不好，少喝酒。好，听你的。哎呀，我说霍哥呀，你现在真是深居简出啊！我约你10次，有8次你都拒绝我，怎么？咱们放荡不羁的京片太子现在彻底从良了？家里有人管了，得自觉。霍哥，你是真的动了情了。上回酒会，王董还问我说：“这个霍太太是什么来头啊？怎么能把咱们霍总治得这么服帖？”他不需要说服谁，是我自己愿意。挺好，嫂子值得。霍总，最近听说你在搞什么国际公益基金，这不是你的风格啊？在筹备，主要关注战乱地区儿童的教育和医疗。你怎么想起来搞这个了？我太太在战区工作过，她见过太多缺医少药的孩子。有些事情我知道了，就不能当没看见。我说霍哥，你现在3句离不开嫂子，你做这些嫂子知道吗？她什么意见？她知道，还给了我很多实际的建议，比如如何与当地民间组织建立有效的合作关系。挺好，敬霍太太，敬霍太太。不是霍太太，是宋之一。好，敬宋之一。路上还顺利吗？挺顺利的。你是不是等很久了？没有，我也才刚到一会儿。瘦了点儿，工作很累吗？没有，挺顺利的。就是最后工作流程有些复杂。对了，战区儿童组织的人和我反馈说，你建立的国际儿童组织已经让7000多名儿童重新回到了学校，重新给他们建立了家园。谢谢你，叶里。我曾经说过，会尽量跟上你的步伐，这不是所谓的讨好，因为我觉得这也是一件很有意义、很有价值的事情。这也是一件很有意义、很有价值的事情。想先回去休息，还是吃点东西啊？晚饭吧，随便吃点就好。霍哥，听说嫂子回来了，正好赶上晚上校庆晚会，你带着嫂子一起来，我们顺道给嫂子接风洗尘了。我可以去。好，我带他过去。
可以吗？你如果累的话呀，没事。其实他们经常在给基金里面捐款，我一直想当面谢谢他们。能找到这么优秀的妻子，股票怎么看就这么看，必须得多活几倍。嫂子，嫂子，欢迎回国。宋小姐，一路辛苦了。可把顾总心心念念的人给盼回来了。你要是再不回来，他都快把公司搬到日内去了。好久不见，多谢你们对战区儿童的贡献。燕玲，好久不见。这位是？好久不见，学长，这是我太太宋之意。咱们这神秘的霍太太啊，今天啊可算是现身了。就是，燕玲，他们可真严实。听说宋小姐在外交司工作，需要经常出差吧？尤其是去些不太安稳的地方。工作需要，确实会去很多国家地区。宋小姐可真是敬业哦。听说有些战乱地区挺危险的，霍总也放心让你去吗？这份工作会不会给霍家添麻烦呀？我太太这份工作是代表国家进行外交沟通，促进和平。我不仅放心她去，我更以她为荣。她的责任担当和勇气，在我认识的人里是最顶尖的，所以作为她丈夫，我感到很荣幸。就是，我嫂子那都是干大事的，咱们呢是在和平年代谈生意，她可是在战乱地区求生存，能比吗？这是两码事，对吧？的确，嫂子是能出现在新闻联播上的人物，更是霍家全家族认可的儿媳。她能有这样的成就，还不是靠着霍家投喂资源？我可是靠着自己才能在外企站稳脚跟。霍总，找到这么优秀的妻子，今天你可得多喝几杯啊！好。班长，他胃不好，不能喝酒。他还是第一次在朋友面前维护我。哦，哎，怪我，我把这事忘了。今天咱喝茶啊，坐，喝茶。一会儿啊，还有几个同学会过来。宋之意，你真是好手段。别以为燕里在外人面前维护你是真的爱你，他维护的是霍家的面子而已。林小姐，找我太太有事吗？燕里，你难道就看不出来吗？他根本就不在乎你。他要是在乎，看到我这样挑衅，他一定会崩溃，一定会找我茬的。因为我不在乎他是否表现出你所谓的在乎，我在意他就够了。至于他的平静，那是他的修养和强大，而我不允许任何人以任何方式让他受半点委屈。霍太太，我们回家。我真的努力了，嫌我家世不行，我努力提升自我。等我好不容易站在高处，他却名花有主了。宋之意，林小姐，
能跟你聊聊吗？就几分钟。可以。我认输，彻底认输。李小姐，我不觉得我们之间有什么输赢可言。是吗？可在我看来，我们之间就是一场战争。我用尽了办法，努力提升自己，制造各种偶遇，以为只要让你难堪，就可以动摇它。现在看来，我的这些招数在你面前就像个笑话。李小姐，你有梦想？什么？什么？我记得你是外企驻华高管，你还有什么更大的目标吗？驻华总裁不是那么好当的。我本来以为做到高管就可以站在霍艳丽的身边，不如找一个靠山。把人生寄托在别人身上，终究是空中楼阁。你很优秀，你很好，你可以靠自己走出一条更精彩、更独立的路，甚至比他们更高、更远。宋之毅，这一刻我才知道为什么他们都喜欢你。我以后还能联系你吗？不是关于霍艳丽，在我想找人聊聊的时候。有时间的话，当然可以。李小姐，我还有事，我就先走了。霍艳丽，我第一次觉得你其实也就那样。再见了，祝你幸福。艳丽啊，你和之毅的5年之期快到了吧？你怎么想的？爷爷，我想毁约。看来我当年的决定并没有错。不过，艳丽啊，有一件事儿我一直没告诉你。什么事啊？其实当年我和沈爷爷的约定首选不是你，不是我。对，是霍征、李小树。为什么是小树啊？霍征更合适，他的性格稳重，又常年在外面跑，见识广，他能更了解之毅那孩子心里想什么，要做什么。而且他的单身并没有什么乱七八糟的前尘往事。那后来为什么？霍征那小子，后来他知道了，直接就拒绝了。拒绝了？对，他说他和之毅适合做战友，但却给不了他人间烟火，说你更合适。所以啊，艳丽，你要知道，之毅嫁给你并不是高攀我们霍家，而是霍家有幸遇到了他。有些机会看似是束缚，实则是馈赠。我差点亲手将这份馈赠丢弃。
宋之义，燕里，你怎么来了？之义，关于我们俩的婚约，当年你外公和我爷爷具体是怎么商定的，你知道吗？知道，知道。他果然知道，而且是用这样一种全然不在意的口吻说出来。所以，你一早就知道小树才是首选。外公和我提过一嘴，说有2个人选，可能是爷爷更属于你吧，最后选了你。其实你一开始跟我说5年之约的时候，我心里是松了一口气的。对于我来说，5年可以让我履行好责任，5年期到，我可以没有负担的去做自己想做的事情。当时的我一直以为自己才是那个提出契约、掌控全局的人，可后来才发现，那5年是他早已默默计算好忍耐和尽责的倒计时。对了，我的借调任命书下来了，这2天应该就会走。去哪里？要多久2年，去中东。已经确定了吗？没有任何回旋的余地了吗？没有，已经在最后流程了。好，我尊重你的决定。明天回霍家老宅吃个饭吧，让大家给你见个行。好。我公司还有事情，我先回去了。各自好，各自坏，各自生活的自在，毫无关联的存在，直到你出现在我眼中躲不开。霍艳丽，你的心意我也明白，但我不想因为自己想做的事情而把你给困在婚姻里。或许你有更好的归宿。燕里呢？燕里，他说是在公司处理一个紧急的项目。什么紧急项目？能比给之言践行重要吗？之意啊，以前是妈不对，我心也小，眼界窄，满脑子只有门当户对、面子排场那些虚浮的东西，总觉得你和燕里不配。但我看得出来，现在他是真把你放在心上了，你能不能再给他一个机会，等等他？别逼孩子了，之言要去战区工作，是之言职业规划中重要的一步。之一生来就属于广阔的天地，这样，无论你走到哪儿，做什么，一定要平平安安。霍家永远都是你最坚强的后盾。谢谢爷爷。大嫂，你一定要好好的，我会想你的。思琪，
你现在是又漂亮又能干的新时代女性，已经能独当一面了，别难过。大嫂，刚开始的时候，我和周哥、季哥他们都觉得你太闷，家世背景和我们也不是一路，觉得你攀了高枝，所以那时候看你的眼光也带了一些偏见，甚至是等着看笑话。所以那个时候我们看你的眼光都带了些偏见，甚至是等着看笑话。但这几年，大嫂，你的做人风格和为人处事方式彻底改变了我们。大嫂，大哥能娶到你是他的幸运，我能有你这样的嫂子也是我的幸运。思琪，夜里他人很好，能够认识你，认识他的那些朋友，是我的荣幸。对了，大嫂，你出门在外，这是慕白哥他们整理的当地战区的医院、诊所、无国界医生的组织联络点，还有几家信誉良好的国际安保公司，以及紧急情况下能提供临时闭锁的安全屋地址，托我转交给你。这太周到了，也很珍贵，谢谢你们。大哥到底在想些什么呀？怎么还不来抓住最后的机会？之一啊，有些情绪，有些坎儿，没有人可以代替，更不能催促。你要给他时间和空间去解决它，急不得。行了，让之一早点回去休息了，别误了明天飞机啊。爷爷，那我就先走了。注意安全。大嫂，之一，注意安全。咱们那边见。谁能给我自由的我？再见。坐在屋顶晨光之上，留出一段空白生活。没有人发现我。践行宴那天，距离5年之约还有4天。我没有勇气出现，试图用一场接着一场的会议和谈判麻痹自己。明天他就要走了，有些话再不说，或许就真的没机会了。有些面再不见，或许就是今年。是我。有事吗？我在你宿舍门口，有些话还是想和你当面说。好，等我一下。这么晚过来，是爷爷出什么事儿了吗？啊，没有，爷爷他很好。你明天几点飞机啊？我送你。不用麻烦了，部里有专门的车接送。对了，这个给你。
我说过，我收回5年之约啊。夜里，你的世界在这里，而我甚至不知道我的终点在哪里，明天会如何？我不想你承受那些你本不该承受的担忧和等待。我不怕等待和。谢谢你5年来的尊重，让我完成了对外公、对爷爷的承诺，也让我度过了我很有意义的阶段。但时间到了，我们都该回到最初的位置，这样对我们都好。进我腿都是种挣扎，怕一时冲动说错话，更怕永远错过你啊。签了吧，等我到那里，可以让大使馆办理，或者委托律师，不会太麻烦你的。好。一切似乎都该回到原点了。丫头，同你爸妈牺牲那年，你才12岁，不哭不闹，帮着料理后事，安慰我这老头子开始，我就知道你这孩子啊，心里装的事太多，也太要强。我知道你努力进入外交司，是要继承父母的理想。你爸妈要是没走，我绝不逼迫你。可外公一走，你就没了依靠。霍家门槛高，背景深，那些想要动你的人，就得掂量掂量霍家的分量。这也是外公能想到的，在你羽翼彻底丰满之前，能给你找到的最坚固的一道铠甲。外公知道让你嫁到霍家是委屈你，可我这心里实在是放不下呀，孩子。好，外公，我知道了。即使只是法律意义上的关联，这也是外公最后对我的保护。霍艳丽，这5年谢谢你给过我体面，从未让我难堪。这5年我很快乐。我们都该回到最初的位置，这样对我们都好。自愿。喂，霍哥，你在哪儿呢？没事吧？我没事，在公司。哦，那就好。嫂子她飞机应该起飞了。真就让她这么走了？走了，走了也能追回来。手机。5年之约作废，我想要的是一辈子。
霍先生，对不起，我还有紧急的事情要处理。志毅，我不是想让你停下，或者说改变方向。我想要的是，在以后的路上，我可以陪着你一起。霍先生，你知道陪着我意味着什么吗？那不是京市、日内这样的大城市，而是你的圈子、你的事业会彻底被打乱，还需要常年忍受离别的痛苦，甚至等来坏消息的日子。我不允许你说这么晦气的话。可这是事实。叶离，我不想用婚姻束缚你。你应该有正常的家庭，安稳的陪伴，也许还会有孩子。可这些宋之意现在给不了你，可预见的未来也给不了。志毅，你觉得什么样才算正常的生活？朝九晚五，结婚生子，儿孙绕膝。这或许是大多数人定义的正常，但这不是我霍彦妮想要的。我想要的是在你需要帮助的时候，可以第一时间出现在你身边。可是，没有可是。志毅，你可以拒绝我的感情，可以解除我们法律上的婚姻关系，但你不能替我决定我想要的生活是什么样的。我尊重你的决定，尊重你对未来的规划，也尊重你不想拖累任何人的心意。所以，离婚协议我已经签好了。但我有一个附加条款。附加条款？不是法律条款，是君子协定。离婚后，我霍彦礼保留追求你宋之意的权利，如何追是我的自由。这算什么附加条款？没有任何法律效力，也没有意义。但对我有意义啊！我们虽然结束了法律上的婚姻关系，但在我心里，你永远都是我的妻子。除非有一天，你真的彻底爱上了别人。但在那之前，我心里的位置一直都会给你留着。你接不接受是你的事情，我怎么做是我的事情。
随你吧。离婚证办好了，我给你邮寄过去。我回去了。谢谢你。期盼着这愿望也许会允诺。谢谢你这5年来的尊重，谢谢你没有将这约定的婚姻变成一场闹剧，也谢谢你的成全。有事给我打电话，任何时候。只剩下寂寞和失去的笑容在夜空闪烁。临时请各位董事过来，是有一项重要的战略调整。这个跟你的计划不一样啊！霍氏集团将出资20亿，设立非公募性质的霍氏和平发展基金会。同时，霍氏集团每年利润的20%将投入该基金会，作为长期运营。另外，我个人追加10亿资金，同时担任基金理事长。燕妮，这个基金会的利益是好的，20亿初始资金也是大家能够承担的，但集团每年20%利润，那就是上百亿了。拿出这么多钱来做公益，这个投资会不会有点大？是啊，霍总，20%太高了，或者2%，或者3%呢？你们的建议我听取了，但这项议案是我经过深思熟虑的，不是一时冲动，也不是出于个人原因。这是我认为，这是霍氏在高速发展阶段应该承担起的社会责任，同时，也是在未来商业布局中无法用金钱衡量的长期价值投资。这项议案从即日起开始执行。怎么会这样子？爷爷他可能就这几天了，他一直念叨你。如果你方便的话，我坐最快一班。我坐最快一班航班回去。爷爷，我回来了。师爷回来了。爷爷，你现在感觉怎么样？师爷，爷爷还是要找你外公下棋去了。师爷，你和眼里真的是不可能了吗？爷爷，我现在很好，夜里他也很好。好孩子，爷爷不会再逼你了。你呢？会疼吗？疼。
你们俩倒是倔脾气。好的，爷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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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了，在问完最后一个牵挂的问题，得到我跟宋之义各种倔强的回答后，安然离去。就送到这里吧。接下来去哪？先去日内，有一个重要会议，再去非洲常驻，那边有边境冲突。注意安全。好，你也是。霍元礼，如果10年之后，如果我们都还在，一切都没变，或许我们可以试试。但是你也不用等我，如果有合适的人出现，你就去过你的生活，你值得安稳正常的一切。告别懵懂，还什么都不懂，爱情啊，总向往着平淡，安静的你，静得像半世纪，想带你去启程某一个归途，想和你一起晚上老地方见呗，哥几个陪你喝点。不喝了。他跟我定了10年之约，我要留个好身体。什么玩意儿？10年之约？人生有几个10年啊，大哥？他说了，10年之后跟我在一起。你俩真是一对，一个感情，一个感应。他值得我等。人生这条路很漫长，希望我走在路上，路的尽头始终有你。宋之义，10年而已，我等得起。你怎么来了？我来看看你的工作环境。你不用因为你有你的山河要守护，我也有我自己的山河要守护。我不会说什么漂亮话，以后你去哪里我就去哪里。你放心，我绝对不会拖你后腿的。那你公司不要了？不要了，交给我小叔了，所以现在只能投靠你了。可是，放心，不用有压力，对我像对你助手一样就好，就像阿米尔一样。宋，战区那边又开战了，
两边要谈判，我们要赶紧过去。上车。走吧。好的。真正的山河为证，并非沉重的聘礼，亦非华丽的誓言，而是在各自奔赴山海，历经沧桑之后，于时光深处蓦然回望，发觉那人依旧在来时路上静静守候。山河沉默，岁月无声，而我一直在他身旁。知意丫头，当你看到这封信时，外公已经不在了。我这一生打过仗，立过功，看着你妈妈长大成家，又亲手把你带大，本无遗憾，唯独放心不下你。你是不是怪外公固执，为你定下与霍家的婚约，把你推入陌生的环境？其实这婚约当年只是我和你霍爷爷在战场上的一句玩笑，本不该轮到你这一辈。我之所以重新提起，是因为我再也护不了你了。你12岁那年，爸妈牺牲，你不哭不闹，懂事的让人心疼。组织给予的各项优待，我们都没有接受，不能给父母丢脸。我带你回到江南小镇，只愿你平安长大。可你心里始终揣着一团火，拼命学习，考上名校，进入外交部，还考取了行医资格证，想延续父母未尽的心愿。你把所有时间都用来变强，不愿社交，不肯示弱。外公看在眼里，疼在心里。你优秀又无背景，身处备受瞩目的外交部，还总主动前往危险一线。以往我还能凭借微薄情面，在暗中为你挡去风波，可我日渐衰老，走之后也再无人为你撑腰。思来想去，我只能求助霍家，求他们履行当年约定，接纳。说实话，霍家那小子配不上你，但霍家势力雄厚，只要你有了这层身份，旁人想对你动手，便要掂量起来。这是我能为你寻到的最稳妥的庇护。我知道你总把苦难藏在心里，执行任务时身负重伤，留下疤痕，却从不提及。外公心如刀绞，却不敢多问，唯恐打破你仅存的平静。我希望霍家小子能看到你的好，真心待你。可若你在霍家过得委屈，或是遇见了真心相待之人，你可千万不要勉强自己。我早已与你霍爷爷约定，无论你是否与他孙子相守，霍家都会护你周全，你永远拥有选择的自由。丫头，我一生最遗憾的是没能护住你父母，最愧疚的是没能给你轻松的少年时光，还擅自安排了你的婚事。可外公真的很爱你，只愿你往后平安喜乐，
能做自己想做的事，爱自己想爱的人，不必再独自背负一切。你若回身看，长镜头越拉越缓慢。幸福是你一外公累了，就写到这里。永远爱你，幸福是你一幕幕陪伴。